第96集。这鼎约莫有成人腰间高，鼎一放好，便有人向其中倒满水。鼓声越来越急促，间中还伴着铃声。五个巫师把公子义围在中间，做着各种古怪的动作。在众人的围观中，公子义大步地走到鼎前五步处，然后他缓缓地跪下，五体投地地朝鼎一礼。他这一礼，所有的喧嚣声、说笑声顿时一静。安静中，义信君走到了魏洛的身边，牵着他的手走下了渔桥。不只是他们，这一刻连那些天不怕地不怕的游侠儿也是安静了下来。公子义五体投地的义礼之后，在众人的安静、五个巫师急促的舞蹈和鬼叫之中，他大步地走到鼎前，伸手从鼎中舀起了水，向四周哗的一洒，朗声的喝道：无名即将。四个字一出，铃声急促而长。他再次舀水，又是哗的一洒，唱道：此水礼之鬼神，且祝鬼神有着，祖祭永存。这唱声一起，五个巫旗嗖嗖的一阵扭动，同时跪伏下来，双手撑地，屁股摆在空中，举得高高的，左右摇摆着。公子义又是舀水向众人身上一洒，唱道：此水礼之天，只愿阴阳有节，四时有分，春日生长，夏日繁盛。鼓声起后，人群中开始传来欢笑声。这四下水一洒，他清朗的声音传向四方：此水礼之地，唯愿今日得收，明春雨水充足，万物得生得长，上响。最后两个字一落地，鼓声也罢，铃声也罢，变得急促而长。魏洛还以为这乐音会持续下去时，乐音却是戛然而止。乐音停止的同时，屋也伏在地上，一动也不动了。公子义慢慢地退出了五步，和众巫一样五体投地的一礼之后，便在两个剑客的扶持下站了起来。他向着四方百姓深深一礼，这时魏洛的手一暖，他转头看向义信君，好奇地问道：此为何礼啊？义信君浓眉微皱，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回道：此便是秋之祭。有一句话他没有说，正是因为在这种祭祀的结合，非常需要公子义这个成了年的嫡嫡亲亲的齐江血脉，所以众臣也罢，齐侯也罢，才会邀他归国，与自己形成对抗之势。他说到这里，转头看向魏洛：你我已面见了世人，可以狩猎矣。他说到这里，魏洛便看到几个剑客使着那两辆马车在回返。这个时候，马车中已经堆满了满满的水果。这个时代物资不丰富，除了极少数是可以吃的之外，很多都是一些莫名其妙的古怪野果。这时另有剑客牵来两匹雪白的马，送到了魏洛和义信君的身前。这球猎魏洛是应该不去的，不过他身有功夫，对这个情景倒是有点好奇。义信君对上他跃跃欲试的表情笑了笑：此番秋狩不过是骑马田野一游，与民同乐，真要狩猎另有讲究。洛，此时你可以不去的。说罢他看向魏洛的衣袍，魏洛穿的是那么的华贵，这种衣袍是不适合策马游骑的。魏洛略略一怔，正想顺着义信君的意思应该就此回去，可是他左右看了看，见大多数少年少女还坐在渔桥上享受着众人扔过来的水果和欢笑声，不由有点犹豫了。他呀，其实也是喜欢凑热闹呢。正在他左右张望的时候，魏洛忽然肌肉一紧，迅速地回过头去，这一回头便对上数道寒光森森的长剑。几个剑客从人群中一跃而起，杀气腾腾地扑向了义信君。他们手中的长剑在这一刻发着夺人心魂的黄光。有刺客！魏洛迅速地清醒了过来。这个时候广场中人极多，
贫贱富贵都是挤在一起，而且众人的注意力也被广场中心的祭球礼所吸引了。刺客这么一袭击，围在异信军周围的剑客们齐刷刷地抽出佩剑迎上，肩中不时有人高喝道：保护主上！整齐严肃的高喝声中，十五六个剑客把异信军护在中心，另外其余的剑客也与刺客们交上手了。刺客很多，足有三四十个人，转眼间广场上便是一阵金铁交鸣声。这时广场上的百姓惊醒了过来，他们慌乱地向四周退去。这些百姓多是见过争斗的，在这个时候他们能想的便是后退再后退，避开刀剑的相击。此时虽然剑客来得忽然，百姓们却显出了一种镇定来。激烈的金铁交鸣声中，义信军的大喝声也是很难听得清的。他急急地转头看向了四周：保护机，保护机！刺客太多，而且变化太突然，混乱中他的喝声虽响，可是没有引起他人的注意。魏洛是保护义信军的众剑客挤到一旁去的，只是一转眼他和义信军之间便隔了百来个战斗激烈的剑客。正在这时，一股寒意浮现在他的意识中，魏洛眼睛一瞟，便看到四个大汉从四个方向向他围来。这些个大汉个个都是高大异常，而且是凶悍之极，显然都是高手啊。魏洛瞬时瞳仁一缩，这时一个急促低喝的声音传到了他的耳中：休得耽搁，带上机便全部撤退。这些人居然是冲自己来的，他们想绑架自己？那些攻向义心军的刺客也只是乱他们耳目的。瞬时魏洛明白了过来。这时一个大汉嗖的一声伸出左手捞向了魏洛的手臂，与此同时他的右手也是伸出，竟是就是想捂住他的小嘴儿。这些变化全是一瞬间发生的，在那手伸过来的时候，他的身子一扭一闪便避了开来。那大汉轻轻地咦了一声，魏洛已是脚步连错，身形飘忽，竟是如穿了花蝴蝶一般向四个大汉围成的人群中一挤而出。只是一转眼，他便重新出现在众人的眼前。义信军欢喜地大叫着：鸡在那儿！他只来得及说出这三个字，因为几条手臂从魏洛的身后伸出，同时向他扣来。这些手臂的主人都是功夫不错的。风声呼啸中，魏洛又是一扭一转，他扭得极轻微，转得极随意，似是无意间向左侧一走，向前一偏，就是这么一下，他已经避开了那些大汉的抓捕，整个人倒入了交战的剑客中。这时候他的眼前是一片黄光闪动，十来把剑在他的身后身前相互交击着，可是每每有剑刺向他的时候，魏洛便是身子一偏闪了开去。再一转眼，他又向义信军的方向安全地走进了两步。一个惊疑声传来，同时魏洛听得到刚才那个发号施令的人沉声地说了一句：此妇不凡，意料不周啊。只是喃喃自语般地说出这八个字之后，他纵身一喝：撤！喝声一响，众剑客便如流水一般地向后退去。而这时几个异信军府的剑客终于围上了他。刺客们行事极为果断，来时迅速，走的时候也是迅速。公子义刚刚从人群中挤出，几个纵跃赶来，战斗已经结束了。异信军急急地跑到魏洛的身前，嘴抿得紧紧地问道：可有伤着？否。义信军把他从上到下细细地打量了一遍之后，转头向剑客一瓢怒吼：我叫你等保护机，竟是无人听见。众剑客同时低下头去，刚才的事情实在是太突然了，而且他们下意识中就没有保护魏洛的想法，所以才有了这一幕的。义信军嘴一抿，搂着魏洛沉声地说道：修皇，幸你安好，这一次回府后，我将就此事妥作安排，切不会再有下次。魏洛知道他所说的下次是指下次刺客攻击的时候，剑客们不会再把他晒在一边无暇保护。在他的怀中，魏洛低低地说了一句：修恼，我无恙啊。两人的身后，公子义盯了他们一眼，转身大步离开。他走出五六步之后，他的剑客们才急急地追上，隐隐的有一个闲事责怪道：
公子现已不是游侠儿，怎可轻涉险地？公子义没有回答。魏洛被义信君紧紧的搂在怀中，他低下头。休得耽误，带上机便全部撤退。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会盯上了他呢？这么大规模的刺杀，居然就是冲着掳他而来的吗？魏洛沉吟之际，义信君的低喝声传来：“回府！”在众人转身离去时，几个负责此类事的大臣急匆匆地向义信君跑来，一直到上了马背，魏洛还在寻思着。来到府中时，义信君在众人的拥簇下急急地向书房走去。魏洛见到他要离开，不由低声地说道：“刚才我听到一个人说，休得耽搁，带上机便全部撤退。后来又是那个人说道，此妇不凡，意料不周，才撤退的。”义信君闻言，他俊脸嗖的阴沉无比，他对上了魏洛的目光，不由伸手在他的脸上抚了抚，低声的说道：“修皇。”说罢，他长袖一甩，大步的向书房中走去。众剑客闲事急急的跟上，而魏洛呢，则是一边沉思，一边向后院走回。公子精灵府。精灵公子静静地坐在榻上，俊美威严的脸在看到大步跨入的来人时，一抹喜色一晃而过。来人是一个闲士，三十来岁，脸色苍白，嘴唇上留着两抹小胡子。他大步地走到了公子精灵的身前，深深的一礼，朗声地说道：“见过公子。”“起。”“然。”公子精灵微微轻身，盯视着他。“此番在其可有所见，可有所闻？”贤士朝公子精灵双手一插，赞叹地说道：“公子成神人也。”这赞美的话一出，公子精灵俊美的脸上瞬时闪过一抹光亮，这光亮一出，他俊美的脸上瞬时耀眼了几分，只是这抹光亮中又包含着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复杂阴寒。他盯着来人：“详细说来。”“诺。”贤士应过之后，在一侧的榻几上坐下，直到侍婢给他添好酒水，他才沉稳地说道：“知我要奉上两成，义信君特意在书房中召见。当时房中一共有七个奇人在，这七个奇人中除了义信君，另五个都是公子所知的义信君的一等食客，只有一人我不曾见过，这是一个小儿。此小儿面孔微黄，眼狭而长，眼神清澈，颇有神光，嘴鼻小，不十分显眼。”贤士一口气说到这里，拿起了酒樽，慢慢的抿了两口，缓过气之后，他又说道：“此小儿站在义信君身后一步处，我目一现，义信君便同那小儿望去，其诸位食客也有三四人同时看向那小儿。”他说到这里，公子精灵威严俊美的脸上一道寒光一闪而过，可是伴随着这寒光的还有一抹若有所失的惆怅。那贤士又说道：“接下来臣与义信君议，直到臣离席，义信君共向此儿顾盼了六次，目光颇为温和，不似对普通贤士。”说到这里，他站了起来，朝着公子精灵深深一揖，赞叹地说：“臣按公子所嘱，令人把事写出，果然义信君之机真是没死。迫于无奈，其人已经准备倾全国之力与我进并肩对处。”贤士说到这里，表情有点犹豫，他看向精灵公子：“听公子之意，似乎认为陷我近于绝境的阴毒策乃此妇所思。这妇人虽然假死，她亦为少年时亦形状可疑，然区区一妇人，真有如此惊人的心智？”他的语气中
还是有着疑惑不解的。精灵公子抬起头来，这一抬头，那贤士给吓了一跳，他的嘴唇抿成了一线，脸上的肌肉竟然隐有抽动，他的眉心也在急促地跳动着。精灵公子那张俊脸上瞬时弥漫着一股阴寒，还有一股恼恨羞愤。这样的精灵公子贤士从来没有见过，他被吓了一大跳之后，连忙低下头去避开了他那笼罩着层层阴云的目光。直过了好半晌，公子精灵的声音沉沉的缓慢的传来。我亦不敢置信，此策真为他所出。说到这里，他的声音有点干涩，他低下头去，缓慢的，十分缓慢的从脊上持过酒樽，再缓慢的举向了自己的嘴边，再昂头饮酒。酒水汩汩而入，可是那浑黄的酒水却有一大半洒在他的衣襟上，真正入口的不过是一丁半点儿。这般喝了半樽酒水之后，公子精灵缓缓地把酒樽放到脊上，他似乎没有察觉到自己的衣襟全湿，兀自目光深寒，表情阴郁地盯着前方。那贤士见到这个情景，哪里还敢开口，他迅速地把头一低，一动不动了。很安静，房中很是安静，可是这种安静却弥漫着一种阴沉和压力，仿佛乌云笼罩，随时会暴雨倾注一般。许久许久，公子精灵的声音缓慢地传来。玄，依你所见，此妇我当如何处置？贤士闻言一怔，他错愕地抬起头来看向精灵公子，不解地想到，那妇人你已奉给了奇异信君，就算他真的为其出了阴毒策，你又能如何？他毕竟处于异信君的保护下。他正在如此琢磨，抬头看到公子精灵双眼阴沉冷漠地盯着他，这种目光真是让人喘不过气来。贤士寻连忙低下了头，插着双手试探地问道，此妇阴毒诛之？他刚说到这里，心里便感觉到不妥，果然一种极深极寒的威压直直地向他笼罩而来。这个时候贤士寻别说是抬头了，连站都是有点站不稳了。他连忙双手一插，声音有点颤抖地回道，此妇原是公子之妻，他刚离旧主，便伙同新夫来陷害我晋，若不把此妇掳了来。他这番话说得很急，不但急，还有一点乱。令他惊喜的是，他的话一说完，那股极寒极沉的威压瞬时一轻，仿佛头顶巨石被搬空。贤士寻长长的吐出了一口气，他差一点都深嗅噬向额头了。这时前方传来了公子精灵低低的声音，掳了他来。他的声音很低很轻，似是疑问，似是自言自语。贤士寻朗声的应道，然此妇居然出此阴毒策陷害雇主，掳了他来，要杀要剐，公子可酌情定夺。他越说越是意气风发，声音响亮。公子精灵伸手持过了酒樽，慢慢的抿了一口。这时的他俊美威严，举止从容，哪里还有半分阴沉之相。贤士的声音一落，他便淡淡的说道，掳了此妇来，善。这个善字一出口，贤士寻便完全的放下心来。公子精灵温和的声音传来，此策甚善，勿谢。诺。贤士寻朗声的应过之后，插手告退。直到他退得很远了，公子精灵还在盯着那摇晃的帷幔，半晌都没有转过眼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他低低的沉沉的自言自语说，掳了小儿来。欢迎大家继续收听《月姬》下一集。